把账对完了啊，这对一对账，这到底是谁？这到底是哪个租客？怎么会有8万多？8万多应该是1年的租金，到底是谁？查不出来。房子多就是有这种困扰，好吧？如果你有这种困扰的话，正常的，当初问他这个包租代管的中介，这个是哪间？帮我看一下啊，他也查不到，靠腰啊，查到最后啊，原来是我自己的。终于对到了啊，这样子啊，对好了啊，对到账了啊，这个就是3个月没有对账的缺点了哦，因为押金有2个月嘛，我们就放心的2个月后再对账啊，因为我们还要开启这个有价证券操作操盘手这个技能，所以。